Ina, mandiyan saan? Kailangan, kladyo na ni Pulalang Andre. Ina，今天想要跟你聊一聊关于传统服饰的话题， Pinayon na itong 对吗？ lumpang. 所以这里的一动是衣服 Itong是统称因为像我也蛮常听到 Gava， 我突然想到那个，就是那个不是我们对，那个不是我们，可是圣经是说 kava， Kava 圣经哦， kava 就是你说那个嗯讲衣服是用 kava，但他那个牧者会说 Kava 这样。有些人吧，所以这个一董是统称很多种，对啊有的一董，我怕他讲有 kava，的是布料，布料是讲嘎拉里，但是嘎拉里有很多种，就是云泥巾啊， kava 是那嘎拉里个，是一种布料啊，云泥巾，你说那杜布啦，你说很多种啊。那是什么东西？ kava 是布料哈，对，统称呐，就是这个有没有听说过？你们有没有听说过这个嘎拉里？我听说，可是我不知道它是什么， Gara 里有，我听过因为这是很旧的衣服，就是嘎拉里的衣服，一懂你就一懂，嘎拉里是旧，是不要的衣服，二手衣啦嘎拉里，回收衣啦，对对，嘎拉里回收的那种，一懂是你要看是什么样的衣服咯。对，而且那么多做，龙宝哎，真的那么多做，龙宝我们可能要形容一下，龙宝啊，这里的女生穿的，对，女生的那部分，类似是短版的，这个龙宝，一般的龙宝都是长版的，就是你的龙宝，你的龙宝也要配件，这个外儿的，这个外儿是女生的外儿呢，白雅是什么东西？这个云肩呐，云肩披在女孩子披在这个是肩膀上那种。我现在介绍的都是女生的，这个是多少钱？我妈妈结婚的， 5、6万呢，这个都是旧式的。当年吗？到徐川要买的吗？对，是这样的。是我不做的， 5、6万哦。对，这个是，这个是最好的，你这个买大金来做是做这样。啊，你还有在用吗？在这五真的就这个是脚套嘛，在这五，就这五就戴手套。扎虎手套，扎虎脚这套。五是脚套。那就我打了，真的是那边我说打了。头饰，对，头饰是打了，打了。全部的都叫 Dara。如果只有草的那种呢？草是那个草就不一样了。就不可以叫。这个叫只有花，像那种啊，只有花，只有叶子那种。不让啊，我让啊，我那个东西呢？对啊，不让哦。好像只有来异乡的人是那个女生的 Dara 是平，前面是平板，怎么形容啊？斜，其实看到别人看着你们的时候是平的，阿甲巴中南这边是平的，然后再往下。对，好像是以前老人家没有戴那个头饰的时候，他们自己会用。走那里嘛，他们会加那个一个布料。你有看其他的没有这个造型？你说其他什么3D 泰花管，都是用花石子嘛，加什么？都用花，或是全部就是圆的，然后有可能木珠，可能牙齿，可能水果，对对吗？水果平板，对，想要被检举。对不起，3D 蒙的，还要这样对。是大大的汉呐，做成那个做成头饰的花，对。那你刚刚说的那个短的叫什么？龙宝啊，这个日长的呢？那种加那种，对。你意思是短版。你给短的意思，不是专有名词。你只是把它这里没有 K， 所以你说日只是那个。一个东西了，所以我刚才以为我听懂了。刚才没有讲到像那个裙子那种呢，蓬裙，你们有叫什么棍哦？棍，在我们母语都是像一般的裙子啊。台语也是棍，也有第几声的棍，应该是一样的那个学来的。还有什么女生的饰品？耳环呢？
对啊，有的人不是会戴耳环吗？袜子，女生的耳环。对，袜子。啊，你们以前真的规定没有结婚的才可以戴吗？对，以前一定要中贵的那种小姐才可以戴。所谓的中贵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很近身的女孩，也可以洁身自爱。也可以结婚，也可以戴耳环。耳环是要戴那个有垂的，嘎哒嘎哒的。但是如果说你已经有了孩子，但是没有结婚的人不能戴。我们再整理一下思绪，小姐的时候可以戴那个，对，小姐的时候才可以戴。啊，结婚了不能。就是你就要把那个耳环变成头饰的，放在头上。哦，是这样子哦。不是会有那个就像你的大大的一样，有那个垂链啊，垂链哦，是放在这就边是哦。绑在这边，是有规定是给你的怎样的。对啊，你不能随便连那个后面的羽毛，不是吗？嗯来关啊，对这个词后面的羽毛长长的嘛，对不是插头上，是啊垂下的可以戴啦，不是反正羽毛啊不能戴，你不能乱戴。如果呢，雷马孙就可以戴这样。脸后面的那个也是有也是有规讲定。究好细节哦。对，以前我在练习母语的时候就有去弄过这个文化的东西。是吗？你把它接带，所以现在改变了嘛？哦，对，不一样，而且都要换，都让戴。可是只要我们还一口气，我们要讲清楚。对，但那个羽毛就帮你拔掉了。哦，雄鹰的那个羽毛。可是我们来乡的羽毛比较特别，我们不是，应该说我知道的啦，我们部落的是好像都是一根，然后有2个，一根有2个，而且我们是算节数。哦，你说这样子的哦，对啊，女生男生都是。还有这个，那个不是故意的吗？没有，那个是我们的羽毛是那样子的。所以这里没有在这样或是这样。其实这样或这样，我们都是不一样的。北台湾什么女生啊，那个都是不怎么人的那在西东啊。我们这边还有一个。可是怎样的人是这样？可以这样？有身份的人。结束就是看他的身份到哪里吗？对啊，有些这种有黑的那个。对啊。他就可能比较是。所以只要女生都可以这样。对，平民也可以。不行，我说的结束是那个。我知道它是间隔嘛。对。但我就说可以戴这样子2个羽毛的女孩子也是要有一定的身份以上的。对啊，贵族。哦。而且我们还有另外一种穿的衣服，女生的是那个叫拉维哈。拉维。来意那边的。长怎样？要形容一下，不然听众会没有画面。短上衣，然后是这样披，有一点像日本服饰哦。像有一点类似披肩的感觉吗？对，有可能因为很日式嘛，那个版型。对啊，你跟日本人的互动多可能学到。对，然后裙子也是在像日本一样这样绑一片哦，那很有可能是学到的。他觉得好看，或是被规定，日本人很会。也有可能，就是用你们的图案，但是要这个版型这样子，也有可能。对，刚才还有很多没有讲说，像那个上面那些配件，不是配件，那个材料也有说法，不是像那个猪的。那大的这样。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像这些刺绣的这个琉璃珠叫做什么？卢浮。嘎达。卢浮。琉璃，这个是就有琉璃。贝壳。路易这个是嘎达。路易贝壳。海珠。就是小猪猪。你就讲到那个嘎达，我就说了，说嘎噔了，还有什么？咔嚓的呢，大大的有那种。就是嘎达。怎么分那么细？嘎达，那种，就是它不一定嘎达不是只有这样子，也有那个。大一点点的那种也叫嘎达，但是加嘎扎那巴嘎鲁，你说嘎达加嘎扎那巴嘎鲁这样，就是比这个大一点点。刚才是新说唱吗？对啊，比这个大一点点。嘎达那是爱。嘎达加嘎扎那巴嘎鲁。巴嘎鲁是指什么？就是大一点点的，对。比这个猪再大一点点的。就直摆方会哦，对啊，大一点点的。巴嘎鲁。一点点。巴嘎鲁就是比较大一点点的。巴嘎鲁。巴嘎鲁。对。
那个像他们三弟们，他不是讲那个北派，不是就是有三弟那个们，还有麻将啊，琉璃珠，有什么孔雀的、勇士的，确实是那个我们的叫什么？牡蛎蛋，牡蛎蛋。啊，像那个铃铛叫什么？格林金。格林顶，格林顶。你看像这样子的，就是有很多种。等一下，这个很难，先等一下。还有这个，我还要问这个。等一下，那个很难的。牡蛎蛋呢？这个刀饼是吗？对刀对，刀饼还是刀饼？刀饼，好你要拿刀饼。刀饼。好啊，这个大颗的也是嘎达。对，可以讲那样，因为这个是，因为牡蛎蛋什么什么都来见，就是这种。就是有画颜色，有花色的牡蛎蛋。啊，这个呢，妈妈。这个叫布拉，就是嘎达。这个叫玛瑙，玛瑙。对，玛瑙上。而且人木尾，人木尾，这个是人木尾。人木尾啊，这个人木尾这个人。玛瑙。makati sansangakan这个人木尾，这个叫玛瑙。那斯兰大等在转玛瑙有分男女哦。对，也有分哦。好，我听说不一定，这个是男生的。对，大部分男生是这个。对，咖喱比利饼，男生是这个。咖喱比利饼啊，这个叫啊。咖喱比利饼哦。咖喱比利饼哦。咖喱比利饼啊，人木尾一样的名称，人木尾，但是叫咖喱饼，咖喱比利饼，就是扁的。对哦，咖喱饼是指扁哦。对。哦。我还真的猜对了。你越来越靠近通过咯。对哦，扁的。我听说是这样，男生比较常戴这个。对，这个是在那巴拉巴拉呀。这个做手链这样是蛮好看的。一个给我去做，一个给你，我下次带。雷珠布来，真的那么就做。我都没有在管听众，布拉，不管他们了。布拉了，我们这个是布拉，这个布来，这个是眼睛蜘蛛蚂蚱，眼睛蜘蛛。啊，这全部就布拉。对。所以这个眼睛蜘蛛它有它的象征呢。你做那什么让阿松，你就要摆在这里，它是要守护部落。你就在你旁边大家牡蛎蛋，对，他要用眼睛看那个我们的部落。布拉跟牡蛎蛋是什么意思？布拉是个统称。哦，牡蛎蛋，牡蛎蛋它有它的名字，就是这种牡蛎蛋。这个才叫牡蛎蛋，对，它是名称专有名词哦。雷珠，这个是一个转运珠。哦。像铁板神算了，有转运了。对啊。但那买赌珠，初吻啊，是不灵的。哎，那个。哎，就那了嘛，把那什么送赌珠，我的。让我告诉运气，10笔，10笔呀，会有好10笔，所以你要多穿这个多带。时来运转要。对，好土。不是嘛，50笔是这样，50笔是的意思。会有好运。对，带来好运。男生的了呢？很好，我以前有做过很多珠，这个都是新本苗那种珠，王贵花就拿一串。又是谁呢？就拿那个妹妹，好多王贵的这个两个出现在我们集数，这个也是吗？都不是神秘嘉宾。对，这个就是眼睛蜘蛛，但是它有它的颜色不一样，它比较深，眼睛比较深，怎么长你们就才灯了。所以它很多这些我们原住民可以配备的那个。这手链怎么讲？阿拉当。阿拉不是阿拉，阿拉是一头干的。阿拉牡蛎蛋的阿拉。戒指呢？加拉。阿拉的我们那个加拉。那个金属的也是吗？也是一样。阿拉。手反正戴在这里，手上的都是。阿拉，但是你说的是金，你说的是金。哦，金跟金不一样。然后头是叫塔拉，怎么那么多啦？有很多种还有不浪哦。金跟银是对哪里不一样？那个金是那个白金啊。然后金那就有那个黄金。
哦，你从圣经里面就可以查到那个母语，到头来又是圣经。对，从那个母语圣经里面就跟啊，那个钱币的呢，不是有人会缝那个10文钱、10文钱那个钱币的那种？那种的吗？那个那是日本那种银片，哦，钱币。银片那种，那西装拽那日本。对，Makati san kunan，就是大家农包的，kunan又是什么？是san kunan，其实农工是蛮kunan，真的那么的说Makati这本的一边的意思。有讲没到。哎，做kunan san Makati sa会的一边，马来农包做大个只，那么马西达日本做一边。他说做成裙子的时候，谢谢翻译呢。做成裙子哦。对，还好我们有场外资源。kunan是指做成裙子的意思。哦。如果你要做成裙子的话，可以做不一样，你这做不一样。好，这，到定了这种，是san kunan老大，马来龙包袋也是那个。那还有什么是女生很常用到的？会戴的。女生有在用头巾？有啊，然后才戴那个。啊，女生以前夫妇他们不是会用那个黑色的布，然后卷成头发的那个。总称是应该是狼啊，我真的是。可是老人家以前都说古斯给哦。不是葫芦丝给啊，要对了蛮冷。你找那个头巾里面都是葫芦丝给针。葫芦丝给，很像是呢。葫芦丝给是，对啊，你找的是都是葫芦丝给，但是那边呢，我那葫芦，很像是葫芦丝给呢。对，葫芦那边呢，我那这就是这。葫芦丝给。对，那个就葫芦丝给啊。可是它好像日文哦。哦，再查看看。啊，刚才他讲说。古鲁斯头，我说古鲁斯给是流氓啊！那是哪里的话？那个是我们的话，就是古鲁斯给是这个是。怎么那么像？古鲁斯给这肉包，古鲁斯给我肉。妈妈，你说那个，我们还会披那个披肩，那个叫什么？斜的这样，对，很像卫冕者的那种。对，卫冕者宝座。那个喝酒找我那个。对，千杯不醉。对啊，就是那哈。瓦雅的。对，瓦雅的，对，瓦雅的。可是瓦雅的不是男生那个披风吗？也是可以，对。啊，你说的款式是金属的吗？对，瓦雅的是当然在日本上，瓦雅的真的是咖喱金金版。咖喱金金是指看那个声音，不是闪闪发光哦。有一个很像，有一个词是这个，很难念呢。对啊，好像有一个词，可是它是指响亮，名声响亮。达铃铛哦，达郎党是名声很响亮这样哦。达郎党也是天亮的之名。对啊，日出对，就是达郎党那样，但是也可以说为是一个。名声很好的，名声很好的，当然党就是很轻的一个人，有这种人，我们再举个例，庄景欣，应该是说那个吧，在讲那个，这个要放，因为我们是来意相亲。以前我们不是有那种很爱歌颂长官来宾的吗？就会有这种歌，很像那个。日本兵还是什么的，长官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唱什么？当当，他们在乱学。可是真的是这样的，有点像撞声词。对，撞声词。模仿那个大钟的声音嘛，去表示那个这个人的名声啊，这样讲。好会延伸哦，从衣服到当。好会延伸。还有那个绣法有不一样吗？因为你最擅长那个手链绣啊，对哦，那个叫什么？都一样叫缝吗？真的就是马朗大扎里斯。马朗。就是一个是用那个，另外一边。妈，你说的那个是统称哦。手链绣有名称吗？有手链绣就还有。十字绣。马朗的手链，马朗手链绣啊，扎里斯。
扎里斯就线呐。那个十字绣有吗？十字绣也是马郎啊，总之是马郎。马郎到这里是马郎，到十字绣就是说。它不像那种织布有名声的。对啊，那个布。怎么弄的？真的。织布是。怎么弄的？你说这样我突然想到。就是怎么弄的？就是织布嘛，这个叫马郎啊，就是织布织法都有各种不一样的说法。你缝那种珠珠的图案哦，像这样。这个行为是什么？马朗达嘎达这样哦。马朗达嘎达。哦，马朗就是制作，不能死嘛。因为马朗不一定只有嘎达的，这个叫大大的小大都可以，像十字绣也都可以，十字绣也是用线呐，一个线只是一个线而已，扎里斯。像你在做那个。手链那些的时候，那个动作，那个编织的动作叫什么？举例像你之前教我说，你如果要编那个月桃的动作叫做整补如果你要编头发的时候叫做马加比，对，马加比。如果你要手链也是和马加比一样啊，也可以和马加比。马加比是编的。以前我妈妈就是嘛，这里是是阿朗大家西阿五。苎麻那个线，对啊，那个国语是苎麻。然后就去颜色，然后一直这种很多线的，那么那你们就在哪呢？到西凹这样，这老人家就很有智慧，这个。水扎罗是吧？母语叫水扎罗可以做线的，他们不是现在广告那边是说线，对，水扎罗，然后做水那什么呢？你们说说，然后让线变干了的时候就开始搓。然后说水加乳，对，水加乳，西奶奶的线是一个植物，但是它的形状类似那个叶桃，这叫叶子，但是很硬。棕榈吗？有可能因为它是长这样啊，炸开像很大的芦苇这样。我看看。棕榈树啦。可是也不一定去做那个草那个毛的。像这样种的。不是呢。好，那就拜托听众告诉我们水扎乳是什么。他在讲这个，可是不是这种的，这个可以做成寿衣的，可他水扎乳不行，那个是可以做线的。拜托你们咯。但是比较宽那叶子，你问看看你的老人家有没有听过这个？还有的音吗？水扎乳没有鼻音。水扎乳。水扎乳。好，水扎乳。复习一下今天的单字，布拉，有花色的琉璃珠。路易贝壳，我第一次听。里木尾，玛瑙。然后有扁的嘛，咖喱菲律宾。里木尾。呼噜斯基，头巾。日阿伦堡，短版的女生上衣，比较长的是加拉罗阿伦堡。就是比较长的女生上衣，对。戴耳环叫什么？袜子。袜子。戴呢？袜子。袜子。怎样的？你说怎样的女生？没有结婚一样啊，就是一样啊，袜子。女孩子结婚的时候，马嘎迪亚袜子。对。那可以戴那个耳环。马嘎迪亚是袜子。马嘎迪亚袜子。不一样。不是大是这个字。马嘎迪亚袜子。如果女孩子结婚的时候，马嘎迪亚袜子。对。也可以说马嘎迪亚是袜子。马嘎迪亚是袜子。它有差吗？对。那就一样了，不是？马嘎迪亚袜子，马嘎迪亚是袜子。这可能是另外一节了。可能。想要了解更多的朋友，欢迎到下方的说明栏复习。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如果有意见，那么就完了。